Universe 惊吓特别计划恐怖试胆下集出炉啦！韩团 The Seraphim 这次将在一座鬼屋中找到名牌才能顺利下班，但没想到一个开门竟吓到团员们花容失色。啊，才不来瞒着你내거여기있을것같은데어여기있다그럼어그럼어그럼난손잡고있으니까언니가왼쪽내가손에손잡고근데이거하려고하면나오실것같은데주세요안아주자안아주자看似胆小的允真提议了一个大胆的挑战，到鬼的面前跳电臀舞，直面吓人的鬼怪。经历多次的惊吓，竟把恩彩吓到抽筋，让假扮鬼的 NPC 感到很抱歉。이렇게무섭게생겼어야저기보겠지어실버안신호헤이저기보겠지실버안신호괜찮아아빠갑자기아너무놀래가지고힘을많이줘서뭔지알아담았어나도아빠가됐어어뭔가담았어 미안해진짜괜찮습니다그게일이잖아요그죠그지그러니까요아그게일이잖아요너무잘했단말이지얼마나잘했는지알아요일이大家觉得这次 The Seraphim 鬼屋试胆里面谁是团员们的铁塔呢？是始终站在队员前面，总是第一个往前冲的萨库拉，还是看似胆小却又会帮团员抵挡 NPC 的允真呢？欢迎在下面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